欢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，我是娜娜。今年的东京电玩展真的是超级无敌热闹的，每一款游戏我看了都超想玩的。其中这一款《乐园的异乡人》（Final Fantasy 起源）已经有体验版啦，但是只有 PS5 以及 Xbox Series 这两款主机才可以体验呐。没有这两款主机的玩家，只好等等看下一次有没有喽。在前几天东京电玩展2021 Online 直播节目中， Square Enix 与 Koei Tecmo Games Team Ninja 共同开发的游戏《乐园的异乡人》 Final Fantasy 起源，在释出最新宣传影片的同时，也宣布开放第二波体验版游玩，正式版也将于2022年3月18日正式推出哦。这是一款融合 Final Fantasy 系列世界观，再加上龙王风格的动作玩法而成的动作角色扮演游戏。玩家还能收集各种职业和武器来培育角色，还有各种解谜和打宝要素在里头，让玩家体验更丰富的游戏乐趣哦。游戏目前已经在 PS5 和 Xbox Series 开放免费第二波体验版，可以体验游戏部分世界观与系统，包含新武器、新职业以及新舞台光 Y 之水箱，并且支援最多三人同时游玩的多人线上游玩功能。下载时间即日起至10月11日晚上11点前，拥有这两种主机的玩家可以去下载玩看看咯。